大家好，我是陈鑫啊。最近气温呢就开始慢慢的回升了，那么来医院里看病呢，尤其看感冒的人反而多了啊。这里大部分都是口干咳嗽之类的症状。那么今儿呢，咱们就先聊聊相关的问题啊，避免咱们的家人们出现类似的问题。还有就是呢，教给大家伙呢怎么解决这类问题啊。大伙肯定都知道春捂秋冻，那么到了立夏呢，中午的温度就高了，这时候如果还是捂着，出汗增多，咱们身体的水液就会减少，那口干咳嗽的状况就出现了。因为身体的水液少了，最早受到影响的就是我们的肺。肺呢喜润恶燥，一旦身体里水液少了，就要想办法提醒我们，让我们补水。一般提醒的办法就俩，一个是口干、咽干、咳嗽，还有一个皮肤干燥，起疹子，特别有干燥性皮肤问题的人，皮肤问题加重，这就是我们的身体给我们提醒，让我们知道呢身体里的水液少了。这个时候及时得为身体补水，症状就消失啊。一般用蜂蜜水、梨金桔这种水果补充及时的话呢，很快口干咳嗽的症状就消失。但如果没注意还出汗，干燥问题就加深，出现各种阴虚的症状，常见的五心烦热、心情烦躁，还有一部分出现发热。如果这个时候因为烦躁再少穿衣服，早晚风还是凉的容易风热感冒，那就会出现咽喉肿痛的症状。按照中医的话说，就是阴不敛阳，这时候就必须找医生了。因为普通的饮食调理虽然能够有效，但效率跟不上病程发展的速度，稍微补充点水液，马上就会被身体里过多的热给蒸发出来，所以很多人就会出现自汗、盗汗等症状。说到这儿呢，大伙儿是不是觉得有点熟悉？对，这种情况在末秋的时候会发生的比较频繁，因为那个时候呢气温低下来了，昼夜温差比较大，同时空气也很干燥，风也大，所以容易出现相似的症状。明白了这种问题的原因，咱们说怎么预防有的朋友说，既然是因为水液太少，那么平时多喝水不就行了吗？如果在没有症状的时候多喝水是有效的，因为这个时候咱们身体处在平衡的状态，这个季节又不像夏季那么炎热，多喝水没有任何问题。但是呢，如果已经出现口渴、口干、咽干、皮肤干燥这些症状，再多喝水就不行了。因为什么呢？局部因为水液太少，缺少滋润，水在身体里的进出和流动速度太快，起不到滋润的作用，这就是很多人越喝水越感觉嗓子干的原因。这时候我们用什么调理呢？可以用食疗的方法，前面说的梨、蜂蜜水金桔这些水果，包括粥、红枣，这种有点黏黏的东西就比单纯喝水效果好。为什么？黏的东西能把水留住，让它别那么快的从缺水的地方过去，水待不住一下就流走了，不就起不到滋润的作用了吗？所以咱们得用黏黏的东西让水流得慢点。当然这个黏也是双刃剑，少量是滋润，太多了内生湿邪，痰就出来了。如果再重点，出现烦躁、五心烦热、自汗、盗汗，那就很厉害，不是局部水液不足，是身体整体的水液不足。这时候呢，得借助滋阴的药物调理，而且一般用的药物呢，也都会有一些黏黏的性质在里边，比如滋阴的麦冬煮出来汤就是黏的，还有红枣、地黄、黄精、山药、铁皮石斛等等，都是这一类。但是为了别让这个湿过剩，需要搭配一些其他性质的药材加以限制和平衡，别让湿呢凝滞起来，搭配起来就是药方。时间关系，好吧，咱们就聊到这儿，咱们下期节目接着聊。